大家好，我叫朱杰，今年24周岁，来自巴西赛区。我毕业于圣保罗大学计算机工程系。平常在生活中，除了工作和学习，我还喜欢唱歌、旅行、美食，还有足球。我觉得音乐就像旅行和美食一样，可以去体验不同的风格，可以去体验不同的感受。所以我喜欢别具一格的说唱音乐，我觉得说唱音乐可以表达我们很多内心的想法。今年在水立方威的大力宣传下，我报名参加了巴西赛区的比赛，并且靠着说唱拿下了1等奖，非常荣幸。在舞台上我可以去展现自己，发现另一面的自己，所以说我非常高兴。在接下来的全球阶段的比赛，我也希望可以再接再厉。好的，一起来连线来自巴西赛区的朱杰。你好，朱杰。你好，主持人好，大家好，评委好，我叫朱杰。好，如果你准备好了，请开始你的演唱。好的，我今天带来的一首歌曲，依然是一首说唱歌曲，是我个人非常喜欢的，充满正能量的一首歌，名字叫做《红色》，希望大家喜欢。来自强大的心脏 BJC， 在这里随处都能感到祖国 Be with me， 日新月异的发展方向确立，繁华遍地走向前，从不泄气，要切记我们有黄色的皮肤，流着滚烫的血，用10000个胸膛铸成最坚韧的铁，我们的立场永远坚定，不用再来猜了，强大的 China 永远都不会被拆了，这条沉睡的巨龙早已苏醒，民族战斗力拉满到5星，5星红旗永远崭新，不需要补丁，这是我的祖国，14亿人的母亲，万里山河飞流之下的瀑布，现代化的发展，中国人的速度，坚韧永不服输，博得抛开偏见，数以千万亿的先烈鲜血，让红旗飘扬，让歌声嘹亮，飞奔在路上一如既往，我抬头仰望天空的苍茫，迎着风的方向。当红旗上扬，再一次打开了新的篇章，当我们握紧拳头，遍地是黄皮肤的力量，没什么能够阻挡，要前进的方向，在这片土壤生根发芽后成长，不管此刻立在哪儿，扛起黄皮肤的骄傲步伐再快点，不要忘记曾经的伤痛， Young Blood 扬帆起航，昂起头，我的眼里全都是红色，再次一人的敌场，我们靠团结的力量，在冠军的舞台击掌，让中国音乐有说唱，各民族热血一腔，各地方汇聚一方，不做无用的皮囊，跟着激昂的旋律击掌，感谢经过你我今你的不畏欺凌 GK 伟大天赋，真的谢谢变成快乐，变成飞到飞快，期待能让你骄傲，当红旗飘扬，让歌声嘹亮，飞奔在路上一如既往，我抬头仰望天空的苍茫，迎着风的方向，战火硝烟起，迎战旗万马力奔驰，承载着和平年代，清醒我的路，有时风雨如磐，血脉汇聚的江河，千年蹉跎，一抹丝绸，最美的红色，从古至今往后，踌躇满志成就，华夏儿女砥砺前行，凤凰在手，龙在右，中国体，中国魂，中国力，中国门，血脉相承，中国红的中国人，让红旗飘扬，让歌声嘹亮，飞奔在路上一如既往，我抬头仰望天空的苍茫，迎着风的方向，让红旗飘扬，让歌声嘹亮，飞奔在路上一如既往，我抬头仰望天空的苍茫，迎着风的方向。谢谢。好的，谢谢朱杰。